我们绝对不能倒下。 开个 W， 对方伤害有点高，但是不要开了，闪现开，先杀对方的前排。这边大招给到Faker，金身要等死的，Faker倒地。这边可威已经在前面捡起来了，加料跟Faker那个幻女姐也倒地了，这波可能要一波了。杰斯也倒地，阿斌这边无限超神，小炮又跳了上去，Triple Q 的阿斌。可以说战争是你们挑起的。 我们会终结他。这波狐狸跟塔姆是没大的，其实这波是对面挺危险的一波，撞起来两个，但这边金克斯有机会秒掉，塔姆被打掉，金克斯死了，一帕这边应该是扛不住，而且所有人的输出的，一帕的也是杀一滋血，杀打到了一帕的人头。在等嘎啦过来，要打小虎，小虎被清到了，大招招了出来，猴子转起来，但是 Honest 的很快，开始个大招往后撤，死亡撤退，落到了三个人。 这边可以追，当然闪击过来，杰斯倒地，狐狸也倒了，只有古玛玉奇跟Kira两个人活下来，但是包跑不掉，猫也倒了，古玛玉奇看着队友相继阵亡，兄弟赶紧溜吧！我回来是为了那些回不来的人。 看一下这波要不要直接打的？要打了，先勾，这边嘲讽一下，给一个永伤，先打对方的打野，打野已经倒地了。船长这边要交 TP， 小虎保持一下自己的血量。船长提下来给一个大招，黄子看到三个人，加料给大，大招位置非常的完美，对方的侠士用大招规避一下加料的大，船长已经倒地了，再次击毙对方的前排，卡拉这场被对方拉了一下，但是伤害是够了，卡拉没有死，卡拉拿了一个 double kill，triple kill。 马西亚，永世长存。小明有没有机会给大招？超不到飞机，终究倒了。小虎的伤害有点高，直接把飞机给融了。N O C 出技能，但是飞机肉啊，又被勾了一下。嘎啦的输出很高，比顺击败的一个闪现，直接被黄金跟大招给干死了。加料支援大招去打后排，对面丹尼继续用大招躲加料这个击飞。奥特要叫队友。 狐狸跟丽桑洲都在往野区靠，但是奥特这边自己的战斗力是比较差了。但这边小飞自己要小心啊！狐狸过来了，上路也在给凯南压力。哎，小飞这个位置惩戒回下血，反打狐狸吗？上路虚弱是挂给了凯南，一打二吧，小飞这么猛，哎呦，差一丝红 buff， 这没死，哇，这没死，闪现 W 冰刀，漂亮。 打野没状态的，没状态的。哎，大招给阿斌了，阿斌这波后拉一下，小虎进场打不动你，人被秒了。这波打对方的前排就赢了，一排的交出自己的闪现，余枪已经倒地。追就行了，追就行了。这边 Instyle 的被拉舍晕了，哎，小虎很瘦。哎，正面好像有点。小虎来了，先打谁？先打狐狸，直接秒了。小虎配合船长的大招秒掉了狐狸，一排的也是被逼退。啊，都被动，好，哎，盯到了。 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破败王给个治疗，侠道场，TP过来满血的小虎，小薇这边还能操作吗？女枪已经倒了，换掉了布隆，女枪不打一波了，终于结束了，天哪！他觉得来个反其道而行之，但是 RNG 要接 ，RNG 想打，一定大招刮过来，阿斌先开一个立场顶在最前面，宙斯这边被减了一半的血量，但这边的话要看小虎，小虎大大了，先把猴子秒掉。 虚弱，大招的伤害很有限，但是狐狸来了，这波要使用狐狸的位置，先打 Kira，Kira 再次收掉，古玛玉玺没用，飞轮还有怎么样？出去的没有中，但是阿斌的斩到了，小薇拿到一个 triple kill， 是小薇打中古玛玉玺，小虎开的太好了吧！
了地道，李哥，李哥倒了。那我们要恭喜RNG拿到2022年技术冠军赛的冠军。